辉哥醋溜凤爪如何做到外形完整而且吸溜趴，滋味浓郁有特色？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些我的小技巧。首先第一步，纸圈给它修了哈。买鸡爪的时候不要买那种就是看到就是有血青了的那种哈，买这种白白净净的大小匀净的。油温起来了哈，鸡爪下锅，给它投色，好，要得了，关火，把它打捞起来，然后放到水里面给它泡一下。好，我们家的卤料包丢一包下去，然后又说加点盐哈，底味大概就是2%，汤汁的2%哈，然后就是黄酒加里点，加点葱，再来点姜。对了，鸡爪给它淘洗一下，丢进去压起，为了它出来颜色好看呢，我们还加低点糖色。对了，然后又说这个时候呢，就丢到高压锅上面，好压个1刻钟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把鸡爪捞出来哈。这种鸡爪呢，就是说你压15分钟，然后自然冷却，时间就刚刚好，差不多。你要想再吃趴点的话呢，哎，就把时间变成20分钟。然后这个水哈，我们可以就是说第二次还可以重复用的，至少可以用5次。下头又说我们来开火，因为还要回一下回锅的嘛，要让它回一道锅，来点油，然后是我们的干椒下锅，花椒再来点，好，给它炒香，炒出颜色，香味出来就对了哈。然后一撮卤汁给它倒点下去，原汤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要准备就是说来给它勾点芡，吃点味，再加低点盐哈，然后又说再来点糖，然后是又说我们的那个鸡精要加低点。 OK， 这样开始勾芡，勾点薄芡就要得了。这个菜好，鸡爪下锅，不要着急，醋溜在后面。好，来接醋，关火，然后又说我们再给低点明油。 OK， 放盘。这道菜我建议大家是有时候稍微冷点来吃，它就特别的爽了，醋味也浓，滴点都不腻了哈。这样子就抓抓吸溜趴，而且也入味了。要点汁水。一抿就下来了哈，巴适的板。